好紧张，我也是。你们两个好好考啊，别有私心杂念，专注考试。好，别紧张，放轻松。去吧。那我们先进去啊。先生再见。再见。姐姐加油，你也是。这位先生是来送妹妹考试的吗？丽妹叫什么名字啊？念哪一班？兴许我还与她认识呢。我是来接我太太的。好吧，走走走。哎，真是。你这样说可不好，万一有认识的人把话传到杜家，与你是风流，我可就洗不清了。对不起，先生，都怪我太轻浮了，脱口而出，略欠斟酌。对了，他们考试考到什么时候啊？上午要考国文和数学，差不多要到11点半，下午还要考英文。那来得及，上车吧。干什么去啊？陪我去鉴宝。鉴宝？少爷，您请。哎呦，荣大少爷，吉祥吉祥，请。朱掌柜果然守时啊！哎呦，出了这档子好事儿，我没有道理缺席呀。东西拿来看看吧。没事，自己人。荣大少爷，您先等等。您瞧瞧，您瞧瞧，瞧瞧这足经的色泽，哎，再看这花纹，您看这鬃毛啊，纤毫毕现。哎，荣大少爷，您看这底上的印面，再看这刻字，这么长时间过去了，还如此的清晰。哎呀，我啊，一看报纸就知道这是您要找的东西。实不相瞒，这是我8年前在广东一位富商那里用碧玉换来的，一直是视如珍宝，舍不得出手。可如今荣家出价如此阔绰，我实在是动心。又听说是您早些年遗失之物，如今让它完璧归赵，物归原主，也算我积德积福了。你要多少啊？花旗银行就在对面，我可以取现金给你。哎呀，我怎么敢在荣大少爷面前开价呢？啊？诚心买卖，一口价，2万块，你看如何？才2万块，我给你开个价吧。您说，也是个2。20，如何？荣大少爷，您这是在消遣我吗？这20块还是买你那个沉香木盒子。朱老九，有女士在场，糙话我不说了。就你这个镀金铁疙瘩，拿去镇纸嫌轻了，压泡菜嫌朽了，就这破玩意，你卖我2万块，撑死你！高高高，实在是高！荣大少爷果然是识货之人，也怪老朽考虑不周。您别急，我这就带您看正品，请。
来吧。二位请，请。哎呀，荣大少爷，您这回呢可要看仔细了。这回应该是足金的，不是那种黄皮货。哎呦，荣大少爷，您这话说的，哎呀，自从鸦片战争之后，我虽是一介商人，可是心怀报国之志，虽不能上阵驱逐敌寇，可是骗他们一点钱总是可以的吧？你说对吗，姑娘？别嘚瑟了。说老实话，这个也不是真的。朱掌柜，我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能不能老实点？荣少爷，您稍等，我还有一个。还有？别拿了，感情你拿我替你鉴宝呢？我跟你把话说明白吧。哎，我爹在卖掉金麒麟之前，为了辨认，在上面动了手脚。他挫掉了金麒麟的一根鬃毛。哎呦，我说是哪个孙？哎，人干的呢，原来是荣老板的手笔。荣大少爷，您早说这金麒麟动了手脚，不就是了吗？这论瓷器，当属北平琉璃厂的黄二爷；可这论金属器，朱九爷敢称第二，就没人敢称第一。哦，荣大少爷，您过奖了。哎呀，今非昔比呀！如今我也是龟缩在弹丸之地，朝不保夕，再也不是什么爷了。您呐，还是叫我老九吧。九爷，哎，您拿来这第二个，明显是照着我爹那个仿的。说实话，正品到底在哪儿？荣大少爷今天没有带手下，就带了这么漂亮的一位小姐，咱承您这个理儿，跟您说句实话，这金麒麟确实是按照正品仿制的，可那是18年前的事儿了。但是这正品从来没有经过我的手。当时持有金麒麟的是南阳的一位富商，姓阮。可是这活我做完之后，人家花高价就买走了。再后来的事情呢，我可就真的不知道了呀。朱掌柜，别演了，好好说。实不相瞒，这姓阮的商人从上海到广州的船上遭了劫，这金麒麟被一个叫罗五手的贼头窃了去，后来运到了广州，在广州，这金麒麟被仿制出来了几个，赝品散落了出来，可是这正品一直在罗五手的手上。后来，罗五手的独生爱女出嫁，把这金麒麟当作压箱的宝贝陪嫁了出去，可谁曾想他这女婿生了二心，来了个偷梁换柱，把这正品高价卖给了日本人。这日本人在东三省开园子，面上是生意人，实则是军阀的亲信。此人名叫桥本正三，如今全家从东北迁到了上海，在社交圈颇有名气。兴许荣大少爷您也认识。
这1000的支票，劳烦你跟桥本带个话，就说有人要收他的金麒麟。荣大少爷，您有所不知，这桥本有一个嫡出的儿子，从小孱弱多病，可是自从有了这金麒麟之后，他儿子的病就好了。这桥本是金麒麟为他儿子的保命符，视如珍宝的收藏着，断然是不会出手的。我自然是想赚荣大少爷的钱，可是这事儿办不成，咱也没脸伸着手。难道就没有丝毫的办法能打动他吗？哎呀，这桥本出身名门贵族，有权有势有钱，妻妾成群，儿女双全，人家啥都不缺。啊，我也知道荣大少爷寻宝心切，可是这件事儿，我也是束手无策呀。这样吧，这1000块的支票就买你闭嘴，顺带给我一个伪造的金麒麟，把活干好了，别糊弄。哎呦，荣大少爷，您就是把我的脑袋给崩了！再借我一个胆，我也不敢忽悠大少爷您是吧？哎呀，前阵子听说荣大少爷在市场上寻找一块红玉，可挑来挑去没有对眼的。我这里有一块，虽然不是上等的好料子，可是货真价实从宫里流出来的玩意儿，还有高僧开过光，还望荣大少爷笑纳。这确实是个好东西，周掌柜有心了。那荣大少爷您先坐着，我先告辞。不错。没想到，竟然在桥本家。就是那位桥本诗织小姐的父亲，那确实是太巧了。不过我倒是觉得，还是有好处的。你可以从诗织小姐那边旁敲侧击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还可以打动桥本先生，让他主动让出金麒麟。若要求人，必然要许以好处。桥本诗织这个女人可不是猪老九，用一张支票就能打发她。求人哪有空着手去的？那全得看他的要求是否过分，你能否做到罢了。我看你们家求这个古董求得这么着急，你倒不妨可以试试。如果对方开价太高的话，再想其他办法就是了。你不好奇我们家为什么急求这个古董吗？你们这些有钱人整天想着怎么花钱，今天想买这个，明天想买那个，不是很正常吗？我们认识了这么久，你还是觉得我是个纨绔？我也就是随口一说，打听东家的是非可是大忌。你也知道，我不是这种人。也不是什么重要的事，就是我爹需要那个金麒麟，还一笔旧账罢了。对了，这个送你。周老九孝敬我的，我把它给你了。这个太贵重了，我可带不起。我说你带得起，你就带得起。要是怕引来贼，就放着压箱底。横竖都已经送出去了，就没有要回来的道理。走了。
的题太难了，尤其是数学。对啊，后面的大题太难了。哎，先生，考得怎么样？先生，我数学卷子没写完，还留了一道大题，完了，这次肯定考不上。没事的，不是还有面试呢吗？也许面试老师会喜欢你呢。已经考完了，就别想了。哦，说的是。况且，如果你前面题都做对了，后面掉了几分也不要紧的。诗诗，你也是来考试的？我堂妹昨日听说中西女塾招生，也很感兴趣，想明年来参加考试。但我呢，笑她功课不好，肯定考不上。冯小姐，你是老师最权威，你觉得呢？令妹愿意尝试，这是好事情啊。她年纪还小，即便明年春试考不上，不是还有秋试呢吗？那不知道冯小姐是否有兴趣来我家当老师呢？诗诗，你太坏了，哪有当着东家的面就劝别人悔棋跳槽的？你和芳华肯定能考上，那到时候冯小姐不就没有用武之地了吗？到我家来正好合适。冯小姐放心，我家也大方，开的薪资不会比荣家少的。桥本小姐一番热情，我要是回绝的话，也太过失礼了。只是人各有志。我本来也是打算等教完方林他们之后，就不再做家庭教师了，所以您的邀请我只能婉拒了。冯小姐，不会是嫌弃我们是日本人吧？那倒不会，无论桥本小姐是日本人，或是贩夫走卒，哪怕是南洋奴工，我都会一视同仁的。诗诗，你不会是和冯先生商量好，专程来帮他抬杠，让我们家给他涨工资吧？大哥，哪有你这样胡猜的？一下把冯先生和诗诗都给冤枉了。我说的都是真心话。我准备这几天就跟太太提辞职的事情，她应该会同意。我们家没有年底辞人的规矩，冯先生大可安心过年。是我自己想要辞职，和荣家无关。我被聘请过来，本来也是要帮助2位小姐考学的。今天考试结束，我的任务也完成了，自然该走了。怎么这么着急啊？年前也不好找工作。去年1年都在为了生计奔波，很少回家。正好年前有空，我也想尽尽孝心，顺便想想自己未来到底要做什么。回家再说吧。先回家。那先走吧。先生，走。走。阿少，怎么了？1年多没见，你变化挺大的。这种清寒的女老师，以前我们在重庆的时候，学校里也有几位，但也没见你多看他们2眼。但这位冯小姐，你还挺护着她的。我一直都挺护短的，只要他还在我家做工1天，我自然就多会护着他1天。那方才他那样折辱我，你为什么还要护着他？是你挑衅在前，既然起了头，就要担当到底，可别有胆开了头，等到扛不住的时候，又怪别人不帮你。阿少，少海把你变坏了。你还真是帮我找了个好借口呢。都怪我们重逢的太晚，如果能早1天，哪怕是早1个时辰，可能我们也不会像现在这样。我并不这么觉得。时间一直在走，诗诗，很抱歉，我没有在原地等你，我已经走出很远了。阿少，我今天看报纸了。听说你们在找遗失的古董金麒麟。是啊。那如果我说我知道他的下落呢？你知道？在哪里？我怎么会轻易的告诉你呢？如果不方便的话，那就算了。我真的知道在哪儿。虽然不知道是不是你要找的那个，但是我见到的那个金麒麟跟你们要找的那个极为相似。
你知道的那个金麒麟在哪里？我得看一下，才能确定是不是我们家需要的那个。家父酷爱古玩，我家恰好就收藏了一个金麒麟。冲着家父的鉴赏力和他对这宝贝的珍爱程度，想必不会是西贝货。但至于是不是你要找的这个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那还真是凑巧了。真的是巧合。令尊与家父认识，你可以上门拜访。如果你可以讨得家父欢心，投其所好，他未必不会把这金麒麟拿出来和你一起品鉴把玩。到时候你可以自己仔细看。行啊，到时候还请你在令尊面前替我多美言几句了。阿尚，你放心，我说过了，我们做不成情人，还可以做朋友。你也知道的，我一直都欢迎你上门来做客的。大少爷，商会那边人都到齐了。好，那你留下来送冯先生还有小姐们回去。是。我还有事，就先告辞了。冯先生，这种女人根本就不配与我为敌。哎呀，你说这荣大少爷怎么忽然心血来潮，专门挑咱们几个人开什么乡里会？我听说这个荣家大少爷游手好闲，是个绣花枕头，这么多的合同和账目，他能看得懂吗？恐怕他是在他爹面前演出戏，糊弄他爹吧？啊！大少爷，您来了。哎呦，家上，家上啊，你怎么想起来要开一个乡里会啊？有什么事打个电话招呼一声就行了。你说还麻烦这些叔伯们大老远赶回来。是，我觉得有些事情还是当面说比较好。坐吧。放下去。这上面都有名字，你们自己找一下。我看看这支票啊！这怎么是欠条啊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根据荣氏商行历年的合同、采购单、报销单等文件核对过账本后做的一个账单。有些乡里欠了商行的钱，有些乡里给商行赚了钱，这我都看得一清二楚。希望有些人可以把欠的钱补上，赚了钱的乡里，我会根据比例给大家分发奖金，就是这么一回事。这是奖金？怎么这样啊？这是你凭什么说我们欠商行的钱？我们每本账和商行里的会计们核实结算过，而且荣老板也签过字，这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账是平的。你一开口就说我们贪污，这是侮辱我们的人品，怀疑我们跟随荣老板做事的忠心。就你一个毛头小子，别想骑在老子的头上撒野！对呀，对，凭什么怀疑我？就是啊，你先掂掂自己几斤几两。太小了，年轻人就行。账本27651，这上面记载了一笔关于丝绸西运出国的买卖，成本价格是7980块，人工价格360，航运660块，成本合计是9000块整。这批丝绸最后卖了12000，为商行盈利了3000块。没错，这是我的账。可是这笔账上的劳务费用十分可疑。上海的人工费用平均1个星期是1块钱，你是雇佣了30个人，装货装了3个星期，卸货卸了3个星期，这批丝绸有好几吨了。还有，你作为乡里，如果劳务费用上出了问题，人工效率极低的话，你完全可以从劳务费用中扣除误工费，为什么没有明示在账本上面？这个，对了，这其中还包括外国人的劳务工费。英国公司一向是用外籍劳工，
可这外籍劳工的费用比上海的低多了。哦，家上，这个你就有所不知了。这笔账呢，还包含劳工的伙食费、监工的监工费。我可以摸着良心说，这笔账没问题。没问题。好啊，那我们就来聊聊你丝绸采购的部分吧。你是从杭州的桑园里直接采购的这批货，没有中间商赚取差价，对吧？对啊，我这也是为了商行着想，直接采购可以降低成本。前年南方干旱，桑树枯死，这丝绸供不应求，价格翻了1倍。但是去年雨水充沛，这价格理应降了下来。这批货是你去年采购的，但为什么付的是前年的价格？我已经找桑园的老板核实过了，人家的账上清清楚楚地记着，荣氏商行的采购价格是4900元，还有100块钱，你以车马费为由，直接从柜台拿走了现金。如果这还不足以作为证据的话，那这航运费简直更加可笑。我也从各位乡里的账上查出，同一艘船、同一时间还有别的货物运送。这丝绸十分珍贵，占地面积也比较小，所以这航运费几乎就收了一个最低价，不是吗？家上，你听我解释。这个事情呢，荣家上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啊，干嘛呀？我已经派人把门从外面锁上了。如果你们想出去，就把这欠条给我签了，老老实实把吞进去的钱全都给我吐出来。届时，你们向我爹告状也好，或者是报警说我非法监禁你们也罢，我都不会拦着你。如果觉得冤枉，或者是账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一笔一笔陪你们对清楚。但是如果拒绝签欠条，我会把所有的证据都提交给法院，以经济犯罪的名义起诉你们。到时候可不是补上欠款就能解决的了。不是，有话好好说嘛。好商量嘛。好，我签。别说了，这很棒。大少爷，唉，太太，能耽搁您一些时间吗？坐下吧。谢谢。什么事啊？今天芳林芳画都已经考完了，我在路上问了一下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他们2个人都能够被录取。我想，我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来跟您辞职。这么急啊？本来我们荣家也没有年前辞人的规矩，傅先生要是愿意的话，等到年后再离开也可以的。东家厚道，我感怀在心。主要是家父身体一直不好，母亲一个人在家照顾，有些吃力，我还是想早点回家帮忙。